今天教大家制作一款台式菠萝包，我们用30克菠萝皮包60克面团。先将菠萝皮拍扁，再把面团放上去。包的时候要注意，一个手拱起来，另一个手抓取面团四周，往中间收，往下按，旋转一下，继续重复这个动作，抓取面团四周，往中间收，往下按，直至菠萝皮把面团包住为止。包好之后摆入烤盘，常温醒发2倍大，表面刷上蛋黄液，入炉烘烤。